在前方这台就是现代的最新电动车 Ioniq 6， 它拥有很多新的设计元素，而且拿下了蛮多的设计大奖，还有电动车奖的肯定。那这是一台轿跑车哦，酷配轿跑车4门。那它的最著名的一些代表就是它的 Pixel 的这个特点，从它的头灯到下扰流翼，到甚至车内都有 Pixel 的这个设计元素。那这台车是顶规的 EV600 Performance， 可以看到它的 C 柱之后急速的下坠，所以让它很有轿跑车的那种设计元素，而且非常的带着一些复古感。那刚刚讲的 Pixel 的这个设计哦，在车外后视镜其实也有。轮圈部分的话，则是20寸的铝圈哦，双色切削的245/40R20。那用的是P0 的倍耐力轮胎，也蛮符合它的这种性能的一个诉求。那外车门的话，则是使用的是这种平整的车门把手，但是解锁的时候它会开启，比较好上下车。那车尾也有着非常美型的一个设计哦，双层的这种扰流翼看起来质感非常好。那这次呢，它的现代的厂徽也换上一个平整的一个设计哦。你看到它的车尾灯也是这种 Pixel 的设计元素。那这台车也有电动尾门，后面的话，官方说是411公升哦。那后座可以倾倒，也有拉杆，可以从后面做后座的放倒。那也可以调整后尾门的高度。充电孔部分则是在右后方。触碰的，然后它会电动开启。那 CCS ONE 的插头，然后再按下这个就可以关起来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后座。后座非常宽敞，而且地板是全平面的，所以非常的好移动。然后后座的话有2个 Type-C， 一个后座出风口，另外下面还有置物的小空间，网状的置物栏。那你可以看到它的其实车内门把的设计很好看哦，它是这种条纹的，然后另外还有一些带着一些点缀的这种设计元素。另外内车门把手的造型也是新的造型设计。那另外一个我蛮喜欢是它的车内室内灯哦，是这种很柔和的光线。那前面甚至是那种触碰式的设计哦。底下真的是平底的平整地板，所以完全没有任何的担心说会有隆起的问题哦。我们来看一下前座吧。前座的话，前座的双座椅都是电动10项调整，但是驾驶座有记忆功能，副驾驶没有。另外，这台车有 BOSS 音响8支扬声器，它还有气氛灯。来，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驾驶座的部分。
实有点像 Ioniq 5哦，像这个方向盘啊，或者是仪表板中控的造型设计哦。那冷气部分的话，则是触控式的设计哦，但是上面还是有一些，包括像是音量啊这些，还是做按键式的。下方有一个无线充电，一组 USB， 2个置杯架，中间因为排档的部分放到方向盘后方基座，所以中间变成是很复古的车窗的开启位置。另外 ，Auto Hold 车门的启闭，有一个小置物空间，像是可以摆钥匙。那这边中央扶手的置物空间不大，但是还可以勉勉强强，2个 USB 在里面。那它另外一个卖点是它的双层的置物空间，所以下面还有一个还不错的空间，可以摆放像是包包啊这样子的一个小的一个置物的地方哦。那放东西很方便了。在方向盘后方就是有它的排档，在这个位置用转的。后面方向盘后面则是有动力回充。另外，因为这台车毕竟是轿跑车诉求，它也像某一些品牌的跑车一样，把驾驶模式放在方向盘的左右两边哦。那它的驾驶模式在这个位置，所以你按下去，它就可以切换驾驶模式 ，Normal、Eco 还有 Sport， 很有跑车感哦。而且中间的Pixel 点还会跟着发亮。今天换成红色，它就会变成发亮。那比较可惜的是，仪表板还是英文的，所以英文界面要熟悉一下喽。双前座都有通风加热座椅啊 ，Heat 加热，然后这家是我们使用的是通风座椅。另外还有一个是很特别的，就是跑车声浪在设定里面上，然后应该是这个 Dynamic Speed Compensation， 这个它可以有跑车的音效感。还有的是 EV 的部分，就是会显示像是充电的啊这些的一些设定啊之类的。另外像是温度的设定啊，双区恒温这个应该没什么好说的。那如果接上了 USB 的话，就会有 Apple CarPlay。整体质感真的是还蛮不错的，虽然它不是那种皮革，可是你会发现它很用心哦，在这边做这种。整个感觉都是非常的让你会觉得很有未来设计的元素在里面哦。那目前的话，我们今天冲到80%之后，目前还有63%，大概还有可以跑264公里哦。好，对了，刚刚讲的一个柔灯，它的前座的阅读灯其实是很像飞机感的哦，这很柔，所以而且是触碰按键的哦。但是它有个比较落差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化妆镜哦，它这个打开之后呢，上面灯不会跟着亮，所以你还再多一个动作去开启。它没有办法，当我开启了化妆镜的板子之后就跟着亮，它没有办法。这个是比较落差的地方嘛。好，那就是 Ioniq 6的简单介绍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